晚上21点，中国女足世界杯迎来了意外之喜，国际足联正式官宣确认了这个重大的利好到来，海地英格兰女足遭遇重创，中国女足有望豪取两连胜，乘胜追击，拿到世界杯小组出线的门票。大家好，今天我们一起来聊一下关于咱们广大的中国女足球迷高度关注的，关于在昨天晚上21点中国际足联传来了一条重大的利好消息。伴随着这个利好消息正式确认之后，让中国女足成为了最大的赢家。我们目前虽然说小组赛第一轮0-1输给了丹麦，但是球队在接下来的两场小组赛却有望拿下两连胜，而拿到一张小组出线的门票，让中国女足成为最大的赢家。我们借助着这个重大利好消息的到来，中国女足出线指日可待，甚至有机会一路创造奇迹，能够去创造历史，在本届世界杯上我们能够复制此前在亚洲杯上的成功。究竟是怎么回事，今天通过这条视频，我们就给大家来分享这样一个刚刚传来的激动人心的利好消息。众所周知，中国女足在首场小组赛是0-1输给了丹麦，这场比赛确实输得非常的遗憾和可惜，球队目前已经陷入到了绝境，球队必须要背水一战，打好接下来的两场比赛。与海地和英格兰两支球队这两场比赛其实我们都不能输，再输任何一场的话，中国女足都无法再完成小组出线的任务，所以说中国女足下两场比赛都必须要拿下，我们拿到6分才有机会去争取小组出线。那么事实证明，对于中国女足来说，其实我们在这个小组中剩余的两个对手其实也都不好打。海地队虽然说被公认成为这个小组整体实力最弱的球队，但是他们这支北美洲的神秘之师，其实我们对于他的这支弱只是说一种理论上的弱，但实际上这种实战效果来看，他们首战英格兰队，这支海地队他们只输了一个球，而且英格兰仅仅是凭借一个点球险胜他，对吧？而且就90分钟的整个交战过程来看，海地队的防守反击打的是非常有针对性，非常有侵略性，他们的控球率不足 30%， 但是他们屡次能够在英格兰门前制造威胁，如果不是他们进球的运气差了一些的话，或许英格兰是不可能拿下这场比赛的。所以说海地队这场球，我们打海地，我们的后防线将会蒙受更大的压力，所以说这场球一定不好打，我们千万不要低估了海地队的实力，他们球队可是有6名队员在法甲联赛留洋，所以说这场比赛注定是一场非常惨烈的比赛，中国女足面对海地这场球，我们注定也会有非常多的困难等待着我们去挑战。那么包括最后一场打英格兰，这是欧洲冠军，亚洲冠军跟欧洲冠军之间的较量，这场球也注定非常的精彩。那么同样，中国女足明显的一个下风球，我们如何能够掀翻海地，如何能够击败英格兰这些强队，接下来的两场比赛对于中国女足来说才是真正意义上的挑战。当然呢，令中国女足感觉到比较庆幸的是，中国女足接下来两场球都将会在阿德莱德进行。我们已经从珀斯打完了与丹麦队的比赛之后，返回到了阿德莱德，在这块中国足球的福地上与海地和英格兰进行最后两场对决。而在这两场比赛中，中国女足都将会作为主队一方，对吧，来身穿红色战袍出战。而更让中国女足球迷感觉到兴奋的是，在昨天晚上的21点中，国际足联又官宣确认了一个重大的利好消息。什么呢？那就是咱们中国女足在接下来的两场比赛中都将会在现场播放为中国女足加油助威的歌曲，那么这是绝对的主队待遇。而加油助威的歌曲将会由中国女足的球迷在比赛开始之前几天进行线上投票的方式来选出这首加油助威的歌，这将会积极的增加，是吧，中国女足球迷的这种世界杯参与度，更会吸引更多的球迷来到现场为中国女足加油助威，这是一个正向的循环，也将会全面的鼓舞振奋中国女足的士气，让中国女足的队员们知道在他们的背后有更多的球迷在支持他们，这是一个正向的循环，将有利于全面的提升中国女足在接下来两场比赛我们场上的士气、斗志以及韧劲儿，包括我们的战斗力就都将会翻了倍的提升，这对于中国女足我们卸掉包袱放手一搏打好接下来两场比赛都奠定了很好的基调，或许我们能够借助着这样一个天时地利人和的优势，从而乘胜追击，拿下海地，击败英格兰，拿到两连胜，从而拿到一张小组出线的门票。